你肯定没见过布兰特一套连招可以直接拉满下方能量条的吧？没错，这是船长至今为止最强的一套空中攻击7连斩，手法非常简单，一套就可以直接拉满下方能量条，直接甩出火焰归王曲。大家好，我一哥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入分解教学。不管你是手机端还是电脑端，共鸣技能起手，然后你就摁住普攻。第一段的时候它会转圈圈，回撤的时候你就松手再摁住普攻，就会进入第二段转圈圈。此时转圈圈结束，撤回的时候短摁普攻会产生一个旋风，接着我们使用技巧共鸣技能加闪避再加攻击，直接刷新第3段旋风，再来一个。接着我们使用生骸加闪避再加攻击，再次刷新。到这里我们已经输出了5段了。此时短摁攻击，我们触发最后一段伤害。当角色下落到怪物头顶的时候，我们摁闪避再摁攻击，触发最后一段伤害，也就是第7段伤害，从而实现完美的空中攻击7连斩。最重要的是可以直接衔接火焰归王曲。到这里你千万不要懵，把我的步骤反复看上几遍，我相信天才的你一定能学会。接着我们换一个场景实战一遍，这个手法套路我已经反复实战过了，对比来说打深塔起手还是非常的好用。优点就是能量条攒得特别快，容易出现的缺点就是前面转圈圈容易被打断，然后就是最后一段攻击十字斩，这里的操作要练一下，因为要把握好时机。好了，就是这么简单，没时间练你可以先收藏，等有空了好好提升一下自己的手法吧。